与我们 M264 带48伏的发动机，如果出现事故或维修时拆装更换了冷却系统的部件，仪表往往会显示水温灯的故障，但仪表上发动机的水温正常。使用诊断仪进行检测，Mi 电脑汇报如图，故障代码无法删除。根据 Mi 发动机控制单元中的故障进行分析。低温循环泵一是给涡轮增压散热器进行供水的 M436 水泵，而我们的 M43:6低温循环泵一是由我们 N127 传动控制单元进行控制的。那么我们 M43-6 如果出现故障，应该也会在 N127 传动控制单元中进行报码的。我们现在这个故障只在 Mi 发动机控制单元进行报码 ，N127 中没有任何故障码，所以通过 Mi 发动机控制单元中的故障码进行引导检测，发现是给启动机发电机散热的循环泵 M434 出现了故障，导致报码。M434 为高温回路循环泵 ，M434 回路中的冷却液温度由与 M1-10 启动机发动机集成的逆变器读取，再通过 CANL 混合动力 CAN 传给 N127。N127 再通过 CAN-CE 传给 Mi 通过令触动 M434 启动机发电机循环泵供电由87M 供电。根据原理分析后，我们在 Mi 中对 M43-4 就行促动检测，发现 M434 大约转动3秒左右会自动停止，不能正常激活，证明管路中有空气存在。此时我们需要对发电机启动机散热水管进行排气，我们需要断开此处水管，往水管中加注防冻液，直到防冻液从另一端溢出。当防冻液从水管另一端溢出后，我们可以通过诊断仪对 M43-4 进行促动测试。M434 的实际值比有变动，证明排气成功。如果未成功，我们还可以断下面这根管进行与上同等操作，便可成功排气。